小燕子赵薇麻烦事来了，或许倾家荡产都赔不起。网友终于要垮台了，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还依稀记得那是一个夏天，跟家人一起坐在一起看琼瑶阿姨的电视剧，剧中的三个女孩也因为这部剧一夜之间就红遍每家每户的。但过去这么多年，好像当年的我们长大了，看透了一些真相，让我们恨得牙痒痒的皇后和嬷嬷或许也不是那么坏，而另外一些好人也不是什么善茬。还珠三美好像也是人红是非多啊，陆续有丑闻传出来，前段时间是范冰冰的，现在赵薇的控股空手套白狼事件好像有新进展了。现在传来消息，之前证监会开出赵薇夫妻罚款，以及5年禁不能进入证券股市，其实这些对他们来说都没有多大的伤害，但这次怕是麻烦是真的要来了。杭州中院传出消息，他们夫妇俩可能会收到61联合起诉，现在法院已受理42人的案件，就等开庭了。